看完了这个《中国好声音》啊，我就一直在想，咱这张嘴呢唱不出来《好声音》，这个吹蜡烛总可以了吧？结果现在呢，哎，这个河南郑州的一位小伙子呀，人家吹蜡烛都不用嘴了。我们来看看。小伙子名叫陈甲，郑州人，今年23岁，是一家小店的老板。他要为大家表演的是拳头吹蜡烛。现在15支蜡烛已经点好了。小陈说他只用拳头就能把这些蜡烛给吹灭。哎，这个功夫呀，在吉尼斯纪录上可是有记载的，最高的记录是9支，而且同样是间隔10公分。哎，我就不明白，这个真的很难吗？我先来试试。杰民使出浑身力气，结果蜡烛一根也没灭，最后耍赖用嘴吹，也不过吹灭了4根。女记者比较柔弱，如果换成一个彪形大汉，情况肯定完全不同。身高1米92的男记者竟然只灭了1根蜡烛，而比男记者矮半头的小陈真的能用拳头吹灭15根吗？厉害厉害！除了这个，小陈还能用拳头打灭2米开外的蜡烛，以及让风车转起来。小陈告诉记者，这门功夫叫少林阳光手，与一指禅、朱砂掌一样，都不是一朝一夕练成的。这功夫真是太神奇了啊！